为什么水上交通参与者对于神鬼格外敬畏呢？因为无遇则已，一旦遇到，你除了在船上瑟瑟发抖之外，便无处可去。欢迎来到大兵夜谈，我是大兵。今天的事件来自于粉丝激情时刻分享。09年的时候，我在长江的采砂船上工作，当时的采砂船都是普通的货船改装的。我和师傅老吕，还有负责加油和电机维护的师傅小杨住在船上，白天睡觉，晚上去江面采砂。有一天晚上9点多老板通知我们出发去干活，因为预定的货船已经等了一天，时间比较紧张。我们因为着急没有从预定的航道行驶，而是从滩涂行船抄了小路，结果遇上落潮，船搁浅了。直到第二天天快亮的时候，再次涨潮，我们才从滩涂出来。也就是从那天开始，我们的船上就怪事连连。出发当天检修的时候，船的各个部件都是正常的，但一到采砂的工作点，就发现不是电机有问题，就是绞毛机坏了，始终没有办法开展正常工作。这种情况持续了有半个月左右。老板购买的这条采砂船是二手的，所以我们把所有的问题都归咎于机械老化。老板也是心一横，把那些容易老化易损的配件全部都换成新的了。整整折腾了3个月，一切准备好后，我们就准备正常去干活了。结果这干了不到2个小时，船上新的发电机忽然就短路烧了。此后这几天我们就只能是经常来回的折腾。这一天晚上我们在检修后来到了采砂的作业点干活，但没过一会儿师傅告诉我连接无缝钢管的 U 型扣脱落了。我当时心里很纳闷因为这个 U 型扣很结实，而且还带着保险，哪怕是江底下有专业的潜水员，也不能在短时间之内把这个卡子给拆掉。我们作业的这个区域水深有60多米，加上江水湍急，打捞10来吨重的一个东西是很费劲儿的，只能是等到第二天清晨涨潮后，江水倒流再去打捞。那天晚上9点多因为睡不着觉，我们3个人在船尾的生活区打牌消磨时间，一直打到了凌晨2点多钟。临睡之前负责加油的小杨到船舱关发电机，我和师傅也准备上床休息了。就在这个时候船舱里的灯光开始一闪一闪的，我和师傅就听到跑步的脚步声，那声音特别的急促，尤其是在甲板上显得格外的响亮清晰。紧接着我就听到生活舱的摔门声和小杨大声的呼喊。小杨是安徽怀远人，当时他喊出的那句方言我至今都记得很清楚。他喊了一句我的个孩儿，我和师傅都很惊讶赶忙跑过去问他发生了什么，但小杨却是一句话也不说，站在原地一边颤抖一边咯咯的傻笑。看到这种情况我和师傅当时又担心又疑惑，问他到底是出了什么事儿小杨又长呼了好几口气，等到整个人心情平复了一些，才告诉我和师傅。他说他刚才准备去关发电机的时候，被一个长发披肩的女人从身后给抱住了。他这一说，我和师傅当时就愣了，这船舱上除了我们3个大爷们，哪来的女人呢？我师傅在船上待了有小20多年，我的胆子也是很大的，于是安抚了小杨之后，我和师傅在机舱里转了一圈，什么都没发现。等回到生活区以后，一进房间就看到小杨蜷缩在被窝里不断的发抖。我们害怕他会出什么意外，所以那天晚上大家都没有敢睡觉，一直陪着小杨做到了天亮。涨潮的时候我和师傅准备打捞钢管，当时没喊小杨来帮忙，师傅在船头用绞毛机把钢管的尾端吊了起来，我呢则在边上帮忙套钢丝绳。那天江面上下着毛毛雨，结果我这一回头
就发现小杨站在我身后，一句话也不说，表情看上去很怪异，尤其是那2只眼圈跟熊猫一样，他的2只脚是踮起来的，就站在原地这样一颠儿一晃的。我和师傅觉得他情况有点不对，因为他在一点一点地靠近船边的桅杆。为了安全起见呀，我们把他扶到房间里，又把舱门从外面反锁了起来。等到钢管打捞起来之后，赶紧打电话通知了小杨的爱人。等我们回到码头的时候，小杨的爱人已经在码头等着了。当时我们的心情很复杂呀，虽然这种事情我们听别人说过，但还是第一次亲身经历，心里不由得一阵发毛。我们在当地找了一个比较出名的先生帮忙看了一下，他说小杨这是被女鬼给缠上了。这位先生在小杨的脚底板画了符，然后又嘱咐我们在他的枕头底下放把菜刀，确保3天之内不出门。后来小杨果然就好了。跑船的人是很相信这些的。我们的老板也专程从外地请了一个很厉害的老瞎子过来。这老瞎子来了以后在我们的船边烧了纸，嘴巴絮絮叨叨念了半天，最后告诉我们，采沙的这个地方以前沉过一艘船，当时死了很多的人，尤其是在船上当时有这样一位新娘。这小姑娘觉得自己死得挺冤的，所以一直阴魂不散，飘荡在我们采沙的区域。结果好巧不巧就被小杨给撞上了。虽然当时我们没说什么但其实心里是不相信的。在这里采沙有1年多的时间了，也没有听人说起过有发生过类似的事故，但最后还是老老实实按照瞎子的建议，在采沙船的船头船尾做了供奉，烧了很多的纸钱。直到有一次遇到一位60多岁资历很深的采沙老师傅老齐，我们就聊起了这个事情。他说这里曾经的确是发生过这件事的。那个时候还没有长江大桥，大家都是坐轮渡过江。一次一艘船倾覆之后死了很多的人，而且也确实是在我们采沙的那片区域。这件事之后没多久，相关部门对采沙的监管越来越严格，老板看着赚不了钱，只能选择是把船卖了。而且在这里又发生了一个小插曲。签订好这个船舶转让协议那天是我去负责签的。那天天气不错，江面上可见度也很高，我在码头上亲眼看着这新船主把船开走，结果只开了10来里，这船就着火了。我在这艘船上住了3年除了机械老化这些问题之外，其他一直是平安无事的。而对于船着火这件事，后来有同行告诉我，可能是我的五行压得住火。现在想来发生在船上的事情的确是很多，而这些规矩或者是习俗，有的时候真的是不得不信。感谢收看今天的大兵夜谈，我是大兵，我们下次不见不散。